看懂 K 线就看懂了市场在说什么，赚钱呢才有更大的胜算。今天呢，我就把12种 K 线的基本形态掰开揉碎啊，从这个量价配合到多空博弈，带你一眼看穿这个资金的动向。记住这些逻辑节点，下次呢看到图形就不要再犹豫了。大家好，我是 Harry。首先呢 ，K 线是什么？在我看来 ，K 线的本质呢就是多头和空头的实时的对抗记录。每一根 K 线呢，都把当天的4个关键价格。开盘价、收盘价、最高价、最低价完整的呈现，盯住这4点呢，再结合实体和上下影线的形态以及对应的成交量，就能够读出这个强弱切换以及这个情绪的拐点。如果觉得我的内容不错啊，记得点赞订阅。第一，单边强势光头阳线和光脚阴线。光头阳线特征是没有上影线，收盘价呢等于最高价，这个说明啊，全天基本都是被多头压着。节奏呢是往上推进的，即便盘中有回落啊，最后仍由多头把这个价格推到了日内的最高点。这类形态呢相对比较积极，经常会出现在上涨的初期或者是趋势的加速段，意味着上行的阻力比较小，后续呢只需放量确认，行情啊大概率能够延续。第二个是光脚阴线，是光头阳线的反向逻辑，没有下影线，收盘价呢等于最低价，全天都为单边的下压。这个时候呢，与光脚阳线相反啊，是由空头主导的，买盘承接比较弱。如果出现在关键的支撑，但是没有被击穿后，市场往往是继续的调整或者是情绪宣泄的意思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要相对谨慎一点。那在这里呢，总结一个逻辑要点：单边收在柱形的两头，就是主导力量统治了这一天。这个时候呢，需要结合量来进行一个真假的判断。如果是放量上攻，更可信。但如果是无量的探底，我们就需要警惕这个惯性的杀跌。第二，中等强度推进，大中阳线和大中阴线。大中阳线呢，常规标准是涨幅大于或者等于3%，而且呢，这个实体较长。这一类的 K 线呢，展示的是做多合力的一个推进，通常是伴随着温和的放量。如果位于底部突破或者是上沿呢，是这个趋势延伸的比较高质量的一个信号。大中阴线同理啊，跌幅大于或者等于3%，而且呢实体比较饱满，代表着做空的力量占优势。但如果出现在这个压力位附近的放量回落啊，要当心成为一个阶段的顶部的信号。逻辑要点是，实体长度代表着日内空盘的力度，我们再结合量能来判断这个持续性。如果是放量长阳，那么可信度更高；如果是无量的长阳，那么价格呢不一定反映真实的意图。但反之啊，放量长阴比缩量的回落更加的危险。第三，拉锯信号，长上影线和长下影线。长上影线要求上影线呢长度是大于或者等于实体的2倍，预示着盘中出现了冲高受阻，随后呢被这个空头拽回，说明呢这个区间呢存在明显的抛压或者是压力位。如果此前经历了一段连续的上涨啊，那么这根 K 线呢就是提醒要减速了，甚至呢有可能是短线转弱的一个提示。那后续如果想要恢复强势呢，需要等到放量突破上影的高点，并且站稳，才能够视为是一个上升趋势的恢复。长下影线同样以这个影线大于或者等于2倍的实体为基准啊，盘中呢被空头压低之后，多头在低位强势的拉回，当然就是表示呢这个多头更加的厉害，极有可能是附近形成了有效的支撑，或者形成一个抄底的资金的活跃区域。如果同时出现了缩量的回落啊，放量拉回的节奏，那么这个支撑呢更可靠。逻辑要点是，影线很长，等于当天围绕着某一个价位啊，多空的博弈非常的激烈。如果是上影啊，强调抛压；如果是下影，强调承接。当然，这个时候呢，最好要进行一个2次确认，也就是再次进攻或者是再次的试探，才能够决定后续的方向。第四，短暂平衡小阳线和小阴线。小阳线、小阴线呢，一般定义为涨幅是小于或者等于1%，而且呢实体比较短。那跟刚刚的长线相反啊，它们的意思呢，代表着多空两头的力量呢相对比较接近，实力相当。也就是说呢，整个市场是在观望的。如果出现在关键突破位的前后啊，多半是在蓄力；如果出现在一轮急涨或者急跌之后，有可能是缓冲。那这个量能的逻辑就是，缩量的小 K 呢，更像是按兵不动，而放量的小 K 则代表有人在调仓换手。我们要结合均线箱体的边界去识别。那么缩量靠上的震荡啊偏强，而缩量靠下的震荡就偏弱。第五，
变盘之眼十字星。十字星的特征是实体非常的短啊，伴随着明显的上影和下影。它最重要的意义呢，在于这个趋势犹豫，并且这个方向是待定的。上一交易日呢，如果是强势的上攻十字星，说明这个多头的优势呢被抵消了；如果前一日是快速的杀跌的十字星，说明这个空头打不动了。那交易的逻辑就是，十字星呢本身不是方向，而是选择前的一个停顿。我们确认的方式呢有3种：第一，如果第二天是放量的阳线，并且突破了星体的高点，那等于是向上确立了；第二，如果第二天是放量的阴线，并且跌破了星体的低点，那等于是向下延续；第三，缩量的十字星等于是窄幅的震荡，是在等待一个外力、消息和资金的触发。那我再提醒一下啊，十字星呢等于变盘的信号，看的是后一天的确认以及这个量能的质量，这也是一个比较有特点的 K 线。好，相信大家不难发现啊，刚刚在讲 K 线的时候呢，我经常提到一个词量能。如果只看 K 线啊，容易判断不准确。我们要结合位置、量能、节奏，把这个股价的位置、支撑位、压力位、趋势线、箱体边缘以及成交量当中的放量、缩量、巨量、地量叠加起来，才能够形成一套稳定的研判框架。那么今天这一堂的作业呢，我们先要记熟12种 K 线形态代表的意思。首先呢，我们要第一眼看懂 K 线，判断可能的意思，再去结合其他的指标，一点一点的形成准确的判断。那我们下一期呢，会讲这个支撑位和压力位。想要一起成长的朋友们，一定要记得点赞订阅我的视频。我们下期见。